瑶瑶，别冲动，你冷静一点。别过来，再过来我就跳下去。哎好。好，那个瑶瑶，你先把咱们的宝宝给我，他是无辜的呀。咱们的孩子，周楚渊，你可是我男朋友，我有没有怀孕你最清楚，你快告诉大家呀！这个孩子是江澄澄生在厕所然后嫁祸给我的。够了，顾阳，你还要陷害人家江澄澄到什么时候？我知道，你为了保密，不敢将未婚先孕的事情公之于众，但是你也不能把孩子生在厕所里，甚至还想溺死他。你怎么这么恶心？你可是宝宝的妈妈呀！什么？你们？江澄澄，又把你男朋友装在行李箱里带回来了是吧？这都第几次了？这是女生宿舍，不是你家，你能不能考虑考虑别人的感受？好了，顾阳回来了，我得跟你吵起来。怕什么？你女朋友在，不是玩得更激情？继续。真服了，你也叫个男人，连个开酒店的钱都出不起，非要藏进行李箱混进女生宿舍。我今天倒要看看这个厚脸皮的是哪个宿舍的。瑶瑶，我马上就好，马上。瑶瑶，你快帮我把男朋友搬下去啊！我明白了，原来你就是被江澄澄藏在行李箱的那个男朋友，你们早就背着我搞在一起了。现在才想。瑶瑶，回头吧，只要你肯回头，我跟宝宝都会原谅你。哎，对，冷静，还有机会。不是这样的，你们听我说，孩子是周楚渊和江澄澄的，是他们害我的。顾瑶，省省火气，大家都是亲密关系，是你抱着孩子躲在厕所，是你的外套沾上了孩子的血，没有人会告诉你。而我不仅会抢走你的男人，就连你的保研名额和李世岛李教授的赞不绝口的科研论文。没错，顾阳，你未婚先孕，怕被学校追，所以将孩子偷偷生锁厕所里，甚至妄图遮掩这一切，还想把孩子给溺死。你不妨猜猜看，如果我弄得格格不入时，李教授知道这些，该怎么评价？周楚渊，你为什么要这样做？为什么？我从来没有对不起你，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哎，小心！顾阳，你就认命吧，去死吧！我重生了，重生回到了江澄澄在洗手间生下孩子的1小时前。太好了，老天开眼，这一世我绝不会再让你江澄澄阴谋得逞。
瑶，你能不能先跟宝宝藏在这里？我男朋友等下就会来接孩子，我得回宿舍去被褥，避免宝宝会受风生病。然后我们一起去酒店，先把宝宝放在我婆婆那里暂养。男朋友？天哪，程程，你现在还指望着你那个只会藏在行李箱里的男朋友？你怀孕的时候他就没出现过，现在你生了他也不在身边，你不会是被骗了吧？哎呀，没有，他只是学业太忙了，我以后再给你解释。我先回宿舍了。辅导员，同学们，求求你们不要再进去了。顾瑶她才刚生完孩子，身体还很虚弱，受不了刺激。你们先让我跟她谈谈吧。顾瑶，不动手，别伤害孩子！江澄澄、周楚月，上一世是我顾瑶眼瞎看错了你们这对狗男女，这一世我一定要让所有人都知道你们的真面目。有了。老板，需要点什么呀？你这里有没有那种可以连接手机直播、装在身上特别隐蔽的摄像头啊？有，当然有。之前这些偷拍别人隐私的视频只是在网上见过，但还第一次见女生干这事儿，还直播，还是你们小年轻会玩啊！哇，主播666啊，竟然给我们直播女生宿舍，牛逼！主播玩的这么大吗？爱了爱了。瑶瑶，你可算回来了，都饿死宝宝了。是饿到你这个大宝宝了，还是饿到你肚子里的小宝宝了？哎呀，饿到我就是饿到他啦。瑶瑶，我肚子好疼啊，可不可以陪我去厕所？你跟我客气什么呢？你现在的身体可金贵着呢。来，咱们是好姐妹，我怎么能让你一个人去呢？走，我扶你。我靠，主播竟然直播舍友上厕所，这么刺激的吗？这主播真恶心，还好姐妹呢，为了流量连自己的室友都能利用，心真黑，我要吐了。我心黑，你们马上就能看到谁才是真正的心黑。我羊水不好啊！那我们赶紧去医院。不行，不行，来不及了，我感觉我要生了。瑶瑶，你快帮我！可是我也不懂接生啊，要不还是打120吧？不行，瑶瑶，别打120，如果全校都知道我怀孕了，我未来就全毁了。这怎么办呀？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做，你万一出事了怎么办？瑶瑶，你帮我接生，我自己来。
事了，咱们学校的学生顾瑶为了流量，竟然直播室友江程程在厕所生孩子，现在已经引起全网热议了。什么？竟然会有这种事？主播，你真恶心到我了！口口声声的说好姐妹，人家生孩子你不但不上去帮忙，竟然还在直播，真是纯纯的畜生！垃圾主播，你的心是被水泥给封上了。你闺蜜都痛苦成这样了，你上去给她擦个汗也行啊。这个顾瑶还是人吗？为了流量不择手段，把咱们学校的脸都丢尽了。你立刻去通知所有管理层干部去会议室开会。这件事情如果处理不好，所有人都会跟着遭殃。我受伤，你快拿衣服给他裹一下，免得他生病。上一世就是因为我的衣服上沾满了宝宝的血，才会让我百口莫辩。这一世，好。瑶瑶，你怎么不说话？你是我最好的朋友，你不能不帮我呀！宝宝终究是无辜的，我不能狠心不管的。反正现在全网直播，大家都知道这是谁的孩子。程程，你别担心，不会有事的。来，瑶瑶，你跟宝宝先藏在这里，我男朋友等一下就来接宝宝。我先回宿舍去拿东西，把宝宝包起来，不然怕他生病。然后我们一起去酒店，把孩子交给我宝宝再养。上一世我还担心你被人骗，直到死我才明白，你那位行李箱中的男朋友，孩子的爸爸，竟是我深爱的男人。现在想想，真是可笑。男朋友，程程，我看就没必要当你那个男朋友了吧？你怀孕和生孩子他都不在身边，可见他心里根本没有你。我建议我们现在还是去医院给孩子做个全身检查吧。不行，我们现在出去就会被看到的。可是总比宝宝生病要好吧？可是没时间了，我们赶紧去吧。不行，不可以，你知道的，我现在正在考研，我想进入李星斗教授的科研团队。李教授比较注重个人品德和私人作风，如果他知道了我未婚生子，瑶瑶，求求你了，你就帮我这最后一次，我不能失去这个机会，我求求你了，好不好？好，我答应你就是了。你快回宿舍吧。谢谢你，瑶瑶，我就知道你是我最好的闺蜜，你真好。闺蜜，上一世我就是因为把你当闺蜜，才会躲起来，像做贼心虚一样，被人堵得正着。这一世我不会躲了，看你到时候怎么数。你就帮我这最后一次，我不能失去这个。来了，辅导员，同学们，求求你们别再进去了。瑶瑶才刚生完孩子，身体还很虚弱呢，不能受刺激。你们让我先进去跟她谈一谈吧。哎，顾瑶，给我住手！别伤害孩子！谁说我要伤害孩子？怎么回事？你不是说顾瑶要把孩子溺死在厕所里吗？我离开的时候，他确实跟我说过，要为了保研牺牲掉宝宝的呀。哦，可能是他良心发现吧，这是好事啊，辅导员，我们都应该开心啊，毕竟宝宝是无辜的。等等，江程程，饭可以乱吃，话不能乱说。谁要溺死你的孩子？瑶瑶，你在说什么呢？我连男朋友都没有，怎么会有孩子呀？啊，我们是最好的朋友，你的孩子就是我的孩子。只要你不再继续伤害宝宝，我可以做他的妈妈。江程程，你还真是会演戏，但是这一次的是非公道，轮不到你来扭曲。顾瑶，都什么时候，你还在这阴阳怪气？你的心怎么这么冷漠？你还没有意识到自己的错误吗？顾瑶，你怎么能这么丧尽天良啊？为了自己的前程，竟然要把自己的孩子溺死，这可是一条活生生的人命啊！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平时看你纯的跟个白莲花似的，没想到内心竟然这么恶毒，还想把孩子陷害给程程，他可是一直都在帮你说话呀！闭嘴！你们连事情的真相都不知道，有什么资格来指责我？对，同学们，
不要再说瑶瑶了，她现在不能受刺激，否则会得产后焦虑症的。你也闭嘴，江澄澄，你别想用三言两语就掩盖事情的真相。我告诉你，不可能。许宁，你、我、江澄澄，咱们3个是一个宿舍的。最近几个月，江澄澄她刻意穿着宽松的衣服，还有最近2个月，我频繁的给她带饭。同为女生，你应该发觉出什么问题了吧？我当然发现问题了。上一世，我被堵在厕所里，慌张之下差点忘了许宁，现在有他作证。真正有问题的人就是你，顾瑶。什么？明明穿着宽松衣服的人是你，后来你肚子越来越大，行动不便，一直是我跟程程去食堂给你买饭，你现在却倒打一耙。顾瑶，你简直不是人！许宁，你竟然睁着眼睛说瞎话，你为什么要这么做？谁说瞎话了？这些天一直是我跟程程一起吃饭、睡觉、逛街，她有没有怀孕，我怎么可能不知道？我看你顾瑶就是嫉妒程程家比你家有钱，所以你就栽赃陷害她。哎呀，好了，许宁，不要再说了。为什么不能说？我们全校人都知道，她顾瑶是从农村过来的，她就是自卑，所以才嫉妒你。程程，你就是太善良了，所以才被她栽赃陷害。瑶瑶，你千万不要误会许宁，他不是那个意思。我们都是最好的朋友，都是最关心你的人呀。关心？他许宁也是从农村里走出来的孩子，如今却一身名牌奢侈品。我看他是收了你的钱，才来帮你颠倒黑白的吧？你胡说！够了，顾瑶，孩子刚出生，你就一直在冤枉他人。孩子的父亲到现在都没有露面，你们这对父母啊，就没有一点良心吗？我说过了，我不是孩子的妈妈。江澄澄才是！少废话！告诉我孩子的父亲是谁，我现在叫他过来，结束这场闹剧，才能保留你的学籍。否则的话，那你就要问江澄澄。瑶瑶，我求求你了，你不要再胡闹了，好不好？你快告诉大家孩子的爸爸是谁呀，这样我们好带孩子去医院做检查呀。顾瑶，你一直把孩子栽赃给程程，是不是连你都不知道孩子的父亲是谁呀？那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天哪，瑶瑶，你的私生活也太精彩了吧！谁说我不知道孩子的父亲是谁？既然你们想知道，那我就告诉你，孩子的父亲是周楚渊。什么？什么？他怎么会知道？难道是楚渊告诉他了？不可能啊！你说什么？孩子的父亲是周楚渊？那不是你顾瑶的男朋友吗？那孩子肯定是你亲生的，你竟然还敢冤枉给江澄澄？你当大家都是傻子吗？现在真相大白了呀！真相？我告诉你，周楚渊和江澄澄早就背着我搞在一起，这才是真相。瑶瑶，你不要再闹了好不好？你怎么变成这样了？我是你最好的朋友呀，周楚渊是最爱你的人，你怎么能污蔑我们的清白呀？是非公道自在人心，谁心里有鬼，谁最清楚。好了，顾瑶，周楚渊是吧？我现在就让他过来。如果你还冤枉人，谁也救不了你了。告诉大家孩子的爸爸是谁，这样我们好带孩子去。天哪，事情怎么会变成这样？没想到真正没人性，为了保研不择手段的，竟然是这个江澄澄。哼，要不是我们看了直播，还真就被他无辜的样子给骗了。你们看顾瑶镇定自若的样子，他应该早就察觉到了不对劲。那他说周楚渊跟江澄澄的事儿，我看也是真的。都别吵了，李教授，这周楚渊可是你的高徒啊，你是不是该给我一个解释啊？校长，我们，你们都给我听好了，这件事情已经不单单是我们学校名誉的问题了。顾瑶同学蒙受冤屈，不管陷害他的人与谁有关，我们都必须给他一个满意的说法。都听见没有？是。走，我们去现场。小杨，我们说好不是去医院生孩子吗？你为何要在厕所里生？难道你的保研名额比宝宝的生命还重要？
周学长，你终于来了，你快劝劝瑶瑶吧，别让她再一错再错了。她冤枉我跟你的清白，说孩子是我们生的都没什么，但她不能用自己的前程要溺死宝宝呀，宝宝是无辜的。什么？瑶瑶，你怎么这么狠的心？你既然选择生下他，为何你用青春摧毁了他？你可是孩子的妈呀！瑶瑶，你变了，为了保研，你变得急功近利，甚至连我们3年的感情你都不敢相认。但我不信你会忘记我们在天台上秘密小屋中的点点滴滴。什么秘密小屋？事到如今，我就不瞒着大家了。所谓的秘密小屋，就是我专门为了顾瑶搭建了一个帐篷，我们经常在那里约会。如果大家不相信的话，大家跟我去看看，就知道我到底有没有说谎。上一世我被逼得走投无路，无奈之下只能跑上天台，准备以死证清白。还真不知道周楚渊有什么秘密小屋。顾瑶，你敢吗？你要是不敢，就说明你做贼心虚。谁说我不敢？我倒要看看，你们还能玩出什么花样。好，你们走。大家看，这个就是我为顾瑶专门搭建的帐，上面我还留了个洞，晚上可以一起看星星。瑶瑶，我们在这里的一切美好，难道你都忘了？哇，周学长好浪漫呀！为了瑶瑶布置的这么周到，我想这世上没有哪个人可以拒绝学长这么贴心的爱吧。顾瑶，你还有什么话好说？一顶帐幕证明不了任何问题，更何况这根本就不是周楚渊给我准备的，没准儿是他和江澄澄幽会的地方。反正我可这一次都没来过。瑶瑶，太让我失望了，看来你是要铁了心抛弃我们父子俩。麻烦辅导员帮我交看一下吧。帐篷是不能说明什么问题。那产检报告，这上面可是清晰的记录着宝宝生长的全部过程。这报告是假的，是你们为了陷害我伪造的。假的？这上面可是写的你的名字，你竟然说假的？你难道把我们3年前的感情当作儿戏？你告诉我，我要做你才能回心转意。孩子我养，不需要你拿1分钱还不行吗？我只求回到我的身边，我跟宝宝都需要你。周楚渊，你少在这装模作样的指责我。我说过，这不是我的孩子，我也没生过孩子。呸！产检报告都拿出来了，你还在狡辩？你真以为大家还会相信你说的话吗？贱人！顾瑶，嘴硬是没有用的。你要是想证明这个孩子不是你的，你就把衣服脱下来给大家看看。身为生过孩子，脱了衣服大家看一眼就知道了。这孩子是江澄澄生的，凭什么让我脱？要脱也是让江澄澄脱。好，我脱。我脱还不行吗？江澄澄，你别脱，我们都是相信你的。你是无辜的，罪该万死的是顾瑶。对，程程，你别脱。顾瑶，你看你都把人逼成什么样了，你还有没有一点点的道德心啊？谢谢大家相信我。顾瑶，都现在这个时候，你还不肯认错？为了前途，为了保，你到底还要陷害多少人，你才肯罢休？够了，周楚渊，收起你那装模作样的算计。你和江澄澄的算计瞒得住别人，但是瞒不住我。瑶瑶，别再胡闹了，我们都是爱你的人，能算计你什么呀？算计我什么？江澄澄，你们一方面用这个孩子搞烂我的名声，
让我失去保研资格和进入李星斗教授团队的资格。另一方面，你把我的科研论文改成了你的署名，你们一环扣一环，为的就是让我身败名裂，夺走我的一切。什么？江澄澄、周楚渊，你们敢说这一切都是假的吗？江澄澄、周楚渊，你们敢说这一切都是假的吗？瑶瑶，我不理解，我真的不理解。大家明明亲眼看到你抱着刚出生的宝宝，亲眼看到周全给你搭的秘密小屋，你为什么要一而再的冤枉我呢？逼我脱衣服还不够，难道逼我死你才满意吗？既然这样，好，就用我的死换你的前程。不要！不要！顾瑶，你好恶心啊！你不仅要溺死自己的孩子，你还要伸脚绊江澄澄，你还是不是人？这顾瑶简直是疯了，为了钱就走火入魔，大人小孩都不放过，简直是个变态。我看他活着是个祸害，还不如死了算了。大家说对不对？就是说的对，这种畜生根本就不配做人！大家给我打！为了宝宝和江澄澄，还有周同学臭气！哎呀，好啊，大家不要再打了。瑶瑶才刚生完孩子，身体还很虚弱，大家再给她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吧。对，瑶瑶会意识到自己的错误的，让我们再跟她好好谈谈，行吗？顾瑶，知道什么是过街老鼠吗？你现在不过是一个人人喊打的臭婊子，没人会再相信你说的话，哪怕你知道我跟程程的计划有多你的结局从一开始就注定了，我不会让你活着离开这里。你敢？你一旦这么做，一定会万劫不复，失去一切。死到临头了还敢威胁？告诉你，只有死才会失去一切。哎，先生，不要，千万不要这么悲观，选择跳楼自杀呀！无论发生什么困难，我都会陪你一起度过，千万不要丢下我跟宝宝呀！顾瑶，要怪就怪你知道的太多了，只有死人才会不顾生命。什么？住手！住手！校长，您怎么来了？看看你们做的好事，要是再不来，就出人命了。你这个辅导员是怎么做的？眼睁睁的看着顾瑶被逼死吗？还有你们心里难道没有一点是非对错吗？校长，校长，你不知道，顾瑶为了自己保研名额，要把自己刚出生孩子在厕所溺死呢。要不是辅导员及时出现，阻止了呢。对呀，校长，顾瑶在知道事情败露后，就把宝宝诬陷给程程还有周学长，还差点害死程程。这些我们都是亲眼所见的，犯错的只有顾瑶一个人。你指责我们干什么呀？你们。校长，刚刚顾瑶是想要畏罪自杀，跟辅导员和同学们没有任何关系啊。我看他现在精神状态有点不太对劲，有可能是患上了产后焦虑症，所以当他的阴谋被揭穿后，有点应激反应也是情有可原的呀。顾瑶，你看看把校长都气成什么样！你为了一己私利，为了保险，你惊动了多少，让多少人跟着你担惊受怕。现在校长来了，你还不肯低头认错吗？认错？我要给谁认错？
谁配让我认错？顾瑶，你当着一众校领导的面，你还这样冥顽不灵！你这个混账东西，你到底要演到什么时候？校长，你是不是误会我了？我演什么了呀？你以为我不知道？刚才顾瑶她根本就没想自杀，是你要把她推下天台灭口吗？什么？周楚元要杀人灭口？校长，这不可能啊！是啊，校长，周学长他根本就不是这样的人。刚才顾瑶被大家砸的时候，周学长还挺身而出，他一直劝顾瑶回头是岸，还说要给宝宝一个完整的家。他怎么可能会害顾瑶嘛？校长，我看这里面一定有什么误会，在场这么多同学都可以为周学长证明他人品没有问题。对，校长，你可不能被顾瑶的外表所迷惑，冤枉了好人呀！就是，别说周学长压根就没有想害人，就算他想害顾瑶，那又怎么样？他为了自己的前程，把自己亲生孩子都能弄死，这么恶毒的女人，死了也是咎由自取。你们都给我闭嘴！你也闭嘴！你身为辅导员，一点主观判断都没有，一直被人牵着鼻子走，差点把受害者顾瑶给害死，你还有脸叫我校长？老师，你帮帮学生我说句话呀！我是被冤枉的，我真的没有害人之心呐。徐教授，你都看到了吧？都到这个时候了，你的这位高足他还在演戏，冤枉！哼！周楚元、江程程，你们给我瞪大眼睛看清楚！这现在到底是谁在翻是非？太好了，校长来了，终于能有人证明顾瑶的清白了。哈哈，这下傻眼了吧？该恶人就恶人报，接受制裁吧。香，太香了！看到你，我就好像看到了小梅年轻时候的样子，简直是一模一样。顾瑶，你真的是我顾正国苦寻了20年的女儿吗？瑶瑶，爸爸一会儿跪在那儿替病重生的妈妈祈福，你乖乖的待在爸爸身边，哪也不许去，知道吗？知道了，爸爸。求求观音菩萨赐福我的妻子林梅。爸爸，瑶瑶，董事长，确定了，刚刚江城人民医院发来 DNA 鉴定报告，100%确定，江城大学大四学生顾瑶就是您失散20年的亲生女儿。什么？好啊！20年了，我顾正国悬赏10亿寻你，与全国各大医院联系，耗费了无数的人力财力，我终于找到我的女儿了，我这一开眼呐！董事长，大小姐可不简单啊！她在江城大学素有才女之名，品学兼优，每年都能获得奖学金，而且还获得了为数不多的保研名额。最关键的，还是他写给我国著名农业教授李星斗的这篇科研论文。这篇论文无论是从细节还是立意都无可挑剔。换句话来说，这就是一份完整的科研方案，而且科研方向跟我们集团主攻的项目十分契合。如果能研究成功的话，那每年能给我们集团带来至少10亿的利润。只是大小姐的这篇论文被人偷偷更换了署名，我也是刚刚看了直播才知道。我也看到了。这个江程程和朱楚元害我女儿，居心可诛。这样，你立刻撤掉10亿的悬赏，同时把顾瑶是我女儿以及我正龙集团要全力研究瑶瑶这篇论文的消息宣传出去。我要告知全天下，这篇论文是我女儿写的，我要让他们知道我的女儿有多优秀。是，董事长。
等爸爸一天时间，我为你精心准备一份礼物，来弥补这20年对你的亏欠。瑶瑶，等着爸爸。这是什么？江澄澄，你慌了？你看不出来这是直播画面吗？我说过一句话，是非公道自在人心。在我回宿舍的那一刻，你的一举一动都被直播了出去，全网100万观众都看到你生孩子的过程。你跟周楚元对我的栽赃陷害，你们的全部行为都已经暴露，是谁在颠倒黑白，一目了然。顾瑶，你是个贱人！你竟然直播生孩子，你有没有点人情道德？人性道德？周楚元，你和江澄澄栽赃陷害我的时候，怎么不提人性道德？你刚刚想要把我推下天台灭口的时候，怎么不提？现在提人性道德，你也配？瑶，如果清白，我杀了你！毁掉你清白的人不是我，而是你自己。现在只是个开始。江澄澄、周楚渊，准备好失去你们的一切吧。不会的，我还不到30岁，我还有大好前程，我不能失去一切，我不能失去。老师，我可是你最得意的学生，你是国内最优秀的顶级农业科研教授之一，你说的话一定好使。没有你这种心肠歹毒的学生。校长，我识人不明，教导出了周楚元这种品德败坏的学生，我也有错，我愿意先去教授一职。归根到底，这件事情错不在你，你不必卸任，不像某些人。丁鹏，在这件事情上，你一直是非不分，差点害死顾瑶，你知错吗？我知错，我这就去辞职。还有你们虽然没有参与到陷害顾瑶的阴谋之中，但是刚刚你们出手打砸了他，你们都要被扣学分，而且要被记过一次。至于你们3个人心肠歹毒，搬弄是非，擅改论文署名，给顾瑶带去了人身和精神上的伤害，而且还给我们学校带来了严重的负面影响。开除你们都是轻的，我要通传全部的高校，要集体封杀你们，给顾瑶和整个社会大众一个交代。不能行，谁都没有资格联名封杀我爸是。你闭嘴！不管你爸是谁，只要是你违反了学校纪律，都要承担代价。好大的胆子！谁敢让我江琼峰的女儿付出代价？爸！天哪，他是江雄峰，咱们江城有名的企业家，经常上报纸电视。没想到今天见着真人了，我不是在做梦吗？哎，你们听见了吗？刚刚江澄澄竟然叫他爸，怪不得他连校长都不放在眼里，原来背景这么大呀！不知江先生大驾光临，有失远迎啊！厂长，爸爸来晚了，让你受委屈了。爸，可要为我做主呀！孙可山，江城大学想干什么？竟然师生联手欺负我的女儿，要翻脸不成？我那5000万的投资是不想要了吗？江先生，您一定是有误会啊！我给你解释一下。校长，事情的真相已经被全网直播出去了，不需要解释。您对江澄澄的处罚也没有任何问题。我在和校长说话，你算什么东西？还敢插嘴？江先生是吧？我叫顾阳，是被你女儿陷害的受害者，我有资格发言。受害者是吧？受害者能给大学投资多少啊？我告诉你，我江氏集团1个月以前已经决定给江城大学投资5000万进行扩建，我现在就是江城大学的股东了。澄澄欺负你是你的荣幸，你要感恩戴德，懂吗？我不懂，我只知道做了坏事就要受到惩罚。
有钱也不可以无视法律，为所欲为。校长，你说对吗？江先生，顾瑶同学她确实是受害者呀。一个亿。什么？我江氏集团再追加5000万，但是你要给我女儿一个满意的答复。感谢江先生的慷慨投资，但是顾瑶这件事情事态严重，已经被全网热议了。3个亿。你江城大学将成为全国一流的大学。孙校长，考虑清楚了再跟我说。校长，顾瑶同学，你就给江城同学赔个礼，道个歉吧，让这件闹剧赶快过去吧。校长，你说什么？校长是在告诉你，有钱就是可以为所欲为。在江城，我江城想弄谁就弄谁，你听明白了吗？校长，您真的要为了钱保持沉默吗？顾瑶同学，你就道歉吧，你道个歉，这件事就过去了。我不道歉。你们这些校领导可以为了钱保持沉默，可我不信在座的同学们也会这样。都听好了，在场的有一个算一个，每人10万块。来，同学们，告诉我，谁才是真正的恶人？当然是顾瑶了，她经常陷害程程姐，她应该下跪给程程姐磕头道歉。对，顾瑶坏到流油，她才是最应该被封杀的那个。你们。顾瑶，看到了吗？这就是现实。你在我的眼里就像一个小蚂蚁，我想怎么玩就怎么玩。现在我要你给我磕头道歉。你们要干什么？跪下！跪下！不给我，死也不会跪下。想死是吧？好啊，你顾瑶直播我生孩子毁我清白，那你就用死来抵吧。你们2个，还给我推下去！江先生，如果顾瑶她真的死了，社会舆论就真的压不住了。好了，程程，有时候生比死更让人煎熬。留下他，慢慢玩啊。好，都听办。江总，刚刚大夏首富正隆集团董事长顾先生撤掉了其10亿悬赏的悬赏金，并通知世界各地，其女找到了。顾首富找到女儿了，真的假的？在哪儿？长什么样？这人都消失20年了。哎呀，一回来就能继承万亿资产，他怎么这么命好啊？顾首富的女儿生下来就是人中龙凤啊，冥冥之中都有神佛保佑。我们该替顾首富感到高兴才对呀！我会推关系，让你和顾首富的女儿接触接触，说不定你们都成为好朋友，那我江家就一飞冲天了啊！爸，你没骗我吧？我就可以跟首富之女做朋友了。天哪，是我做梦都想的。在哪儿找到的？叫什么名字？首富的女儿就在江城大学读书，好像是大4农业系的学生，还是一名才女，叫顾瑶。什么？她是首富千金？大4农业系的才女，说的不是顾瑶吗？她竟然是大夏首富千金，不可能，是绝对不可能！我是首富千金。你确定消息没错？事关紧急，属下不敢对到一个字啊！首富还说了什么？
首富还曾重点表示，首富千金著了一名为《新时代农业生态园》的科研论文，马上就要被正隆集团列为最重点项目，要大力投资研发呀。什么？那篇论文的署名是我呀？顾首富怎么会知道是顾瑶？难道他也看直播了？爸，你快想想办法呀！顾首富要是知道我这么对顾瑶，肯定会对付我们江家的。你不用慌，我敢保证，顾瑶不是顾首富的亲生女儿。爸，你这是什么意思啊？你想想，顾首富为什么重点提到这篇论文？你不懂商业，你也不知道为啥。正隆集团乃我大夏的龙头企业，所涉及的项目遍布各行各业，现在正在攻克农业项目，正需要大量科研方案。那跟任女又有什么关系啊？当然有关系了。你知道，顾首富看中的是顾瑶的这篇论文，而他呢，正好和顾首富失踪女儿的年龄又相符，而他又姓顾。为了防止顾瑶的这篇论文被对方拿走，顾首富就顺水推舟，认了他一个干女儿罢了。其实顾首富的眼里只有那篇论文，顾瑶这个人根本就不重要。对了，谁是这篇论文的主人？谁呀？就是顾首富的女儿。没想到这个贱人还真是好运的逆天，就凭一篇论文就能攀上首富。可是爸，说这些又有什么用呢？顾首富也看直播了呀，他就认定顾瑶啊？谁说认定？你别忘了，这篇论文署名的是你，不是那顾瑶。不，事情的真相已经被全网直播出去了，这论文就是我顾瑶写的，署名只是被周楚元偷偷换成了江澄澄的名字，这是谁也改变不了的事实。嘿，你这个没有亲生父母养的野种，还真的把网络观众当亲爹亲妈了是吧？哼，指望他们给你出头啊，真是可笑！一群只会躲在网络背后敲敲键盘的臭婊子，拿什么跟我拔高？江澄澄，你除了靠你爸，你还有其他的本事吗？哎，你还真说对了，我真不需要有什么其他本事，有一个在江城一手遮天的亲爹就够了。我走到哪儿都有我爸给我遮风挡雨，我想干什么就干什么，不像你有人生没人养，天生野种，还想靠一篇论文认大夏首富当爹，逆天改命，配吗？江澄澄，说谁是野种？你有本事再说一次！我说10000遍，你也是野种，野种，野种，野种！程程，你生来就是公主，没有必要和一个下等人浪费口舌。陈校长，组织一下，明天我要在校内礼堂开会，把顾瑶这个盗窃我女儿论文的小偷公开审判。顾先生已经按照您的吩咐，玉溪庄园最顶级的1到16栋别墅已经过户到大小姐名下，这边都是房产证跟钥匙，请顾先生验收。不必了，都装起来吧。是。董事长，您对大小姐还真是宠爱，竟然买下了全国最顶级的别墅16栋，而且每一套都是有价无市，相信大小姐一定会喜欢的。这还不够，我让你订的车准备的怎么样了？已经准备好了，车就停在外面，请董事长过目。好，走。董事长，这台保时捷911 GT3 2S 全球限量77台，售价1000多万，采用了大量空气动力学设计，无论是车的外观还是内饰，都是绝对顶级，保证让大小姐满意。好，事儿办得不错，那我们现在就出发京城，接大小姐回家。出发。还愣着干什么？还不把这个盗窃我女儿论文的小偷押进礼堂看好，等待审判？这江先生，这我就不大明白了，这顾瑶她怎么就变成了贼了？我也不明白呀，爸。现在顾首富已经知道真相了，
那这个论文你真有办法能变成我的吗？为什么不可能呢？你别忘了，这篇论文的署名是你，只要全校的领导都在证明是顾瑶盗窃的你的论文，就算顾首富看了直播又怎么样啊？像顾首富这样的大人物，谁能给他带来利益，他就会接近谁。难道我江家还不如一个从乡下来的泥腿子吗？爸，那你的意思是我要成为顾首富的干女儿了？对呀，我江家就凭此一飞冲天了。听明白了吗，孙校长？在明天的大会上，我要你们这些领导还我女儿一个公道，否则让她江城出营。是，我们明天一定亲自到那座场。不，你们不能这样，我才是论文的作者，你们不能冤枉我。顾瑶，在金钱和权势面前，没有什么东西是。给我联系所有直播平台的负责人，告诉他们立刻封杀顾瑶的直播间以及所有有关江城大学的直播内容，把顾瑶这2个字设成禁播词，让所有的人都打不出这2个字来。是，董事长。快看，顾瑶的直播间被封了！真的被封了？那么大的量！董事长，我刚刚已经通知各大媒体，撤下了关于顾瑶的一切热搜，现在不会有任何相关信息再出现。顾瑶，你听到了吗？你算计我开启直播又能如何？在权势面前，你不过像小丑一样可笑。现在只要我勾勾手指，就能夺走你的一切，包括你的人生。怎么会这样？来人，把他给我押到礼堂里去。明天我将用他的下半生成就我江家滔天的富贵。你们擅自囚禁我是违法的。法，在江城有江家之称，别说把你关进礼堂。就算把你送进监狱，也是我爸一句话的事。顾瑶，走到今天这个地步，谁都不冤，要怪只能怪你自己做。当初要是承认在厕所那个孩子是你，不就没有后来这么多事，你也不至于被关在这里。当然了，也多亏了你继续作死，我跟程程还有我们的孩子就会光明正大的团圆在一起。一对狗男女，恬不知耻。说谁狗男女？说你江程程。等明天我取代你成为大夏首富的干女儿后，我再慢慢跟你玩。到时候我倒要看看你的嘴是不是还这么硬。周楚渊，贱人给我看住了，别让他给我离开礼堂。放心吧，程程，我一定会看死你。你呢，赶紧回去休息。明天的大会可是重要一些，各大媒体和江城大人都会。没想到上天给了我重活一世的机会，我却依旧没能报上一世的仇。就因为江程程的父亲是江淑凤，我就注定要被他陷害一辈子吗？不，我还有机会。大夏首富看中了我的科研论文，要想科研成功，就必须要有我的全程指导，因为只有我才掌握着整项科研技术。只要明天我证明了我论文原作者的身份，顾首富一定可以还我一个公道。顾首富，虽然你是因为我的科研成果才放出消息要认我当干女儿的，可是如果您真的是我的亲生父亲，该有多好！从小到大，无论我再怎么努力，都有人叫我爷爷。我想告诉他们，我不是，我也有父母。可是你们在哪儿？看看，这是我专门为你准备的菜，都是你爱吃的。
你还有什么要求都可以提，我都什么要求都可以提。好啊，我要你说出事情的真相，揭穿江澄澄父女的阴谋，可不可以？瑶瑶，别叫我瑶瑶，我嫌恶心。好，我不叫，但是我告诉你，你也别想做梦的想离开这里。你不知道江家是什么样的权势，那是真正的说一不二，跟土皇帝一样，没人敢惹。不过，你想要离开这里，想继续留在江城大学继续读书，也不是没有可能。只要你明天当着各大媒体的面承认是你抄袭江澄澄的论文，我敢给你保证，江叔叔他一定会放过你。不演了，终于说出你的目的了是吧？好啊，想让我承认抄袭，不是不可。真的，你没有骗我。只要你跟江澄澄跪下来求我，那什么事情都好商量。陆条，陆条，你别太过分了！要不是念在我们往日的感情上，你以为我会过来劝你？感情？你别说这2个字来恶心我。周楚渊，你就是江澄澄的一条舔狗，跟我提感情，呸！劝你，非得逼老子发火是吧？亏我还给你打饭，烂货不识好歹！吃！我告诉你这个臭婊子，等到明天真正取代你论文，成为顾小夫的干女，你将永远无法进死，永远没有求饶的机会。江澄澄、周楚渊，你们明天结局如何，我都不会向你们低头的。哟，这不是抄袭江澄澄科学论文的才女顾瑶吗？怎么一晚上没见，这么憔悴了呀？像是从农村来的村姑啊！你才女的风采呢，倒是露出来呀！我看她是知道自己抄袭论文要被曝光了，所以吓得一晚上睡不着觉，哪儿还有什么狗屁风采啊？我说顾瑶，你现在是不是特后悔啊？今天我要向所有人证明，我顾瑶没有抄袭。笑，都沦为阶下囚了，还拿什么证据？见过，顾瑶，在大会没有开始之前，当着众媒体的面，我给你一个自首的机会。只要你承认了抄袭我女儿论文之事，我就不再继续追究了，否则后果自负。我也告诉你，江先生，在你冤枉我抄袭之前，请你先好好的看一看我的论文。如果你仔细看了，就会知道这篇论文不仅是一篇学术论证，更是一项科研技术，而技术的核心就掌握在我的手里。技术，程程，你知道怎么回事吗？我，江叔叔、程程，你们不要相信顾瑶的鬼话，我看就是他编出来骗大家的借口。论文就是论文，根本不存在什么科研技术。不存在。李教授，你应该记得，曾经有一名叫瑶瑶的网友跟你探讨有关于农业气象可循环的推动技术。农业气象推动技术？不错，那名叫瑶瑶的网友就是你。我曾经跟您足足探讨了3个月，内容包括气象学、生态学、农业学等多方面学科的研究。你在说什么乱七八糟的？跟这篇新一代的农业生态园的科研论文有什么关系？不错，一开始是没有任何关系，但随着我们的探讨，我借鉴了你的思路和想法，把气象学、生态学等多方面学科融入进了生态园系统。
而这项技术一旦研发成功，必将引领时代。顾首富看中的就是这项技术，它就隐藏在我的论文之中。啥？你当真把我们的所有内容融入到了农业生态园的科学研究去？这不可能啊！之前跟你聊的时候，完全没有这方面的可能性啊！各位，大家听到了吗？李教授承认了，我才是论文的作者。顾瑶，你竟然口出话！这不是套话，这是事情的真相。现在各大媒体已经知道事情的真相了吧？如果你们如实报道出去，我相信顾首富一定会欣赏各大媒体的公平性。顾瑶，你怎么能偷看我跟李教授的聊天记录？大家不知道，刚刚顾瑶说的一切，其实是我熬了无数个夜晚才逐渐完善的科研成果。你说谎！如果这项科研成果是你完善的，那你刚刚为什么不提？那是因为这项成果已经被顾首富看中，属于机密，当然不能对外公布了。可你倒好，为了成为顾首富的干女儿，竟然把我的成果说成是你的，对得起我吗？啊，对，我想起来了，江澄澄同学啊，也曾当面跟我研究过这项科研问题。我刚才啊，就是被顾瑶的话给绕进去，我差点以为是顾瑶也在跟我私信讨论。大家不要相信顾瑶，她就是在以假乱真。江澄澄，你说我偷看你的聊天记录，那我请问你，为什么要拿我的名字当做你的网名？这还需要解释吗？难道所有用瑶瑶这个网名的人都在用你的名字吗？是因为我们是最亲的姐妹，所以我才用你的网名显得亲密。可是没想到，你竟然借此诬陷我！江澄澄，别演了，是你一直在陷害我。我害你？好，那你说论文是你的，是你和李教授聊天。我问你，你用什么写的论文？又是用什么跟李教授聊的天？当然是电脑。用的谁的电脑？你继续说呀！不敢，我来替你说。你顾瑶就是农村来的，每个月的生活费少得可怜，根本就买不起电脑。用的电脑是我的。我把顾瑶当做我最好的闺蜜，每个月还时不时借机她想用电脑我就给她用。可我没想到，她竟然盗窃我论文的原件和我跟李教授的聊天记录，反过来冤枉我。顾瑶，太让我失望了。天哪，这顾瑶的心也太黑了吧！成为顾首富的干女儿，竟然背刺了自己最好的朋友。程程姐对她这么好，简直是狼心狗肺。顾瑶就是个没有亲生父母、没有教养的垃圾。在顾首富看中了程程的论文，要认干女儿后，他直接就暴露了本性，冤枉朋友换取富贵，就是个奸人。不是这样的，虽然我是用了江澄澄的电脑，但是论文真的是我的成果，请大家相信我。事实就摆在眼前，就是你顾瑶抄袭。你还在讲？难道金钱富贵在你心里真的比友情更重要？你想想程程是怎么对你的，而你又是怎么对程程？好了，楚源，还有同学们，谢谢你们替我说话。我相信瑶瑶只是一时被金钱蒙蔽了双眼，她会还我清白的。瑶瑶，只要你承认这个论文是抄袭我的，我们就还是最好的闺蜜，我不会追究你的责任的。董事长，刚刚得到消息，顾首富昨晚连夜赶来江城，现在已经在来学校的路上了。这篇论文比我们想象的更加重要，我们必须要得到它。先回去吧。顾瑶，现在真相大白了，我要你当着众媒体的面承认你的错误，否则别怪我不顾及你和程程的同学之情，让你承受无法承受的代价。错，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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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错。哎呀，顾瑶，你就认错吧。一个从农村来的孩子，好不容易才考上了江城大学，千万不要一时冲动，毁了自己的大好前程啊！只要你认错，我会向江先生替你求情的。是啊，顾瑶，
这里是江城，江先生的家。你要是现在低头啊，我也会碰九九的。你们就是欺负我孤阳没有父母亲人，没有背景靠山。但是你们想让我承认抄袭论文，你们做梦！疯了！没有，程程再三原谅你，哪怕你直播他生孩子，毁他清白，哪怕你偷窃抄袭他的论文，夺取属于他的成就，他一直在给你机会，你到现在还不肯？你难道非要毁了程程的一生，你才肯罢休吗？瑶瑶，我还要怎么做你才能把属于我的科研成果还给我呀？我给你跪下还不行吗？他妈的看不下去了！这贱人气死我了！明明程正姐才是受害者，他却一再相逼。世界上怎么有你这么恶心的人？什么他妈的才女！老子叫你害人，我打死你！大家打死不要这个贱人！打他！住手！都给我住手！别碰我的女儿！快，保护董事长和大小姐！一群混账，都别打了！这是我们正龙集团董事长顾正国顾董。什么？他就是大夏首富顾先生？你就是大夏首富顾先生，你是来救我的吗？瑶瑶，18不好，爸来晚了，让你受罪去了。呀，顾总，您怎么来了？没事吧？江雄芳，你他妈好大的胆子，竟敢组织人打我顾正国的女儿！你想死是不是？你是不是误会了呀？你看中那篇论文是顾瑶抄袭我女儿程程的科研成果啊！他根本就不是作者。你要是那干女儿啊，不是顾瑶，是程程啊！什么？干女儿？顾先生，我们都知道你是怕那一篇新一代农业生态园的科研论文被您的竞争对手所抢走，所以你才对外宣称要认顾瑶为你的干女儿。可她根本就不是啊！她的那篇论文是抄袭江程程的。对，顾先生，我们这些校领导啊，都可以为江程程同学作证。顾瑶就是一个品德败坏、心思歹毒的学生，您被他给骗了。江先生是在为您主持公道。你在给我主持公道？顾总，小事小事，这些啊都是我应该做的啊，你不要放在心上啊！你也配给我主持公道？你们一群睁眼说瞎话的东西！告诉你们，院里没有干女儿，顾瑶就是我顾正国亲生的。这不可能，肯定是您认错人了。你可是我大夏的龙头企业，市值过万亿的正龙集团的董事长啊！而他呢，只是一个盗窃别人论文的小偷，他怎么可能是您的亲生女儿呢？给我闭嘴！我告诉你，我顾正国不是因为论文才认你，而是因为这篇论文是我女儿写的，她的价值千金。如果换了别的作者，就是废纸一张。什么？你以为你利用手中的权势封闭了直播间，控制了社会舆论，就不知道了事情真相是吗？老子早就开了直播。顾首富，您听我说，这里面肯定是有误会，你听我解释啊！解释？哼！为了一篇论文，你们颠倒黑白，联合起来遮掩真相，欺负我顾正国苦学了20年的宝贝女儿。现在想解释，晚了！带给我女儿的痛，要让你们百倍奉还！你真的是我的亲生父亲吗？瑶瑶，你还记得在你5岁那年，我带你去观音庙给你母亲祈福吗？记得。要是爸不好，让人贩子把你给抓走了，爸，对不起你。大小姐，这是您跟董事长 DNA 的鉴定报告。
瑶瑶，爸在，爸在。见过大小姐。瑶瑶，你我父女13、20多年，终于团聚了。这些是爸给你的礼物。大小姐，这是玉器别墅1到16栋的房门钥匙，所有别墅都已经过户到您的名下，里面配备的生活用品、佣人、私人厨师还有私人医生，都专属于您的生活服务团队，属下都已经为您安排好了，您可以随时入住。我操！玉溪别墅，这可是大夏国最顶尖的小区啊，不是有钱可以买到的，并且里边住的人全都是大夏最权威的人。来，大小姐，这是保时捷911 GT32S 的车钥匙，车已经停在外面，这也是董事长为您准备的。我的天，这可是保时捷911 GT32S 全球限量77台的豪车啊！还有玉溪别墅，这顾瑶肯定是顾首富的女儿。完了，咱们刚刚打了他，这该怎么办啊？瑶瑶，爸亏欠你的这些礼物不能补偿万一，但你要知道，从今以后，你想要什么尽管说，就是天上的星星，爸也要摘下来给你。爸，你并不亏欠我什么，要怪也是怪那个人贩子，是他让我们父女整整失散了20年，如今我们终于团聚了，我也心满意足了。我再也不是别人口里的那个野孩子了。对了，爸，妈呢？你妈在你失踪的第2年，她就……妈我居然连妈的最后一面也没有见到。好了，瑶瑶，这不怪你，就像你说的，要怪就怪那个人贩子。你放心，爸就要找到他了，我保证。会让这些欺负你的人付出代价。顾先生啊，我江雄峰有罪呀、我不该利欲熏心，对大小姐不敬啊！我为您马首是瞻，我就是您的一张弓，你饶命啊！你饶命啊！顾先生，您听我说，我们学校不是陷害大小姐的主谋啊，是江雄峰，他一直利用手中的权力来逼我们的，我们也没有办法呀。求你再给我们一个改过的机会吧。孙和山，你这个狗东西，你凭什么把责任都背到我们身上？顾瑶，你不要信他，你不要信他。还真是一出狗咬狗的好戏呀、不过你现在知道后悔是不是晚了点？当初颠倒黑白、遮掩真相，差点逼死我女儿的时候，可曾想过今日？瑶瑶，你说想怎么处置他们？瑶瑶，求帮我跟顾首富说句好话吧。他在我们做了4年室友的份上，还是有感情的。我只是一时利欲熏心才犯了错，我们还能作为好朋友，求求你原谅我这一次吧，好不好？臭，你差点没把瑶瑶给害死，你配吗？周楚云，敢打我，是不是疯了？我恨不得打死你个贱人！要不是一直在背后说瑶瑶的坏话，一直在勾引我怎么会跟瑶瑶的感情破裂？你这个贱人，你个贱人！瑶瑶，你知道吗？江澄澄这个贱人，他一直嫉妒你学习好，有才华，所以一直强迫我去伤害你。我现在真的好后悔，好后悔没有早点实现他的真面目，去呵护我最爱的你。爱，周楚云，你所说的爱，就是藏进行李箱里，跟江澄澄一起行龌龊之事，还是说联合他们一起搞坏我的名声，想要把我推下天台让我选择爱？你怎么有脸说这些话呢？我知道，我现在说什么都晚了，我也不求得你的原谅，但我只求你能给我一次机会，我保证，以后我绝对把你捧在手心，谁要是敢伤害你，我周楚烟第一个就给他推灭。别演了，周楚云，在你陷害我的那一刻，我们之间就没有任何感情可言了。还有你们想夺走我的一切，我顾瑶也不会心慈手软。我要让你们失去金钱、地位、名声，失去你们所能失去的一切。陈云，立刻通知九州盛会将京家除名，并联系所有跟京家有业务来往的集团企业，告诉他们断绝跟京家的一切商务合作，最后再颁布一条禁令，禁止京家家族的人进入企业。
我要让江家的所有人去街上要饭。是，董事长。顾先生，你不能这样啊！你这样做是把我江家往死路上逼啊！你不能这样做呀！哼，死不死那是你们的事儿。我听我宝贝女儿的，她说让你们失去一切，那我会让你们一无所有。来呀，顾先生，带走！不能这样啊，顾先生，不能这样。顾先生，至于你们这些校领导，江城大学校董韩正飞见过顾先生。我听说顾先生大驾我校，连夜跨了3个省才赶了回来，希望没有晚到。你来的刚刚好，我正有个事儿要跟你说。顾先生，关于孙和山及我校领导们联合江雄峰陷害大小姐一事，我在回来的路上了解了一下。您尽管开口，无论您对他们做出什么惩罚，我都会全力配合。我要买下京城大学。什么？10个亿，你去跟我的秘书陈雪签合同吧。可是顾董，这不是商量，是命令。是，我这就去签合同。现在，我代表江城大学新任校董的身份宣布，在场的所有师生都给我停学停课，时间无期限，而且在这期间不允许你们任何人转校。那我们怎么办？不，顾先生，我求求你了，你可千万不要停业停课呀，不然我们的一生就毁了。那你们差点毁了我女儿的一生，这是你们应得的。而且我还要追究你们这些校领导的法律责任，等着去坐牢吧。走吧，韩先生。还不快走！还有你们！瑶瑶，以你现在的才华和学识，已经可以帮助爸爸接手集团了。尤其是你那篇论文，简直切中了咱们正隆集团当下发展的要害。所以我决定，这个生态园项目全权交给你来完成，从人事到建设地址，爸都绝不干涉。不，爸，你太高看我了，我哪有这么大的本事去接手几10个亿的项目呢？我不行的。什么不行？你是我顾正国的女儿，我说你行，你就行。何况将来集团都是你的，到时候你需要处理的可是上千亿的项目了，你必须迈出这一步，大胆去做。爸相信你。可是，好事啊！顾瑶，你可不能找到了有钱的亲爹，就忘你的养父母啊！是啊，瑶瑶。刘妈、郑爸、村长、乡亲们，你们怎么来了？哎呀，瑶瑶，你都上电视了，你知道吧？乡亲们都听说你找到了亲爹，而且是咱们大夏的首富，这不，大伙儿都来给你祝贺呢。瑶瑶，恭喜你啊，终于找到了自己的亲生父亲。小松子，你怎么也来了？你最近不是在找工作吗？怎么有空来了？找工作哪有你的喜事重要呀？对了，你快给大家介绍一下你爸，我给您介绍一下，这位是我刘春林刘妈，这位是我郑富军郑爸。当初人贩子把我扔在红巷村，如果不是他们2个收留我恐怕早就已经饿死在路边了。啊，对，还有小松子，他可是我在红巷村最好的朋友，小时候我可没少欺负他。哎呦，瑶瑶，你可不能把我们给忘了呀！虽然老郑家收养了你啊，可他家穷着呢，吃完上顿没下顿。你能够健健康康的长大，咱们乡亲们呐，可没少接济。放心吧，我顾瑶不是忘恩负义的人，乡亲们对我的好，我这辈子都会记得。大家好，我就是顾瑶的亲生父亲，我叫顾志国。客套话我就不多说了，如果没有大伙的照顾，也就没有我们父女的团聚，大恩不言谢。乡亲们有什么需求，是要钱还是要一个好的工作，我都会满足大家的。哎呀，好。哎呦，瞧您说的，这瑶瑶呀，我们都把她当自己的孩子，这照顾她是天经地义的。这提钱，这不是太见外了吗？不过这
我们刚才过来的时候，我听你跟瑶瑶说要建什么生态园，还要投资几十个亿。哎呀，要不干脆就把这个园子建到我们红巷村算了。是，说的是啊，肥水不流外人田嘛，哎，在哪儿建不是建呀？如果我们红巷村有了这个生态园呐，那我们各家各户的老少爷们儿就不用各省的去跑着工作了啊！哎，在自己家门前都有班上了，大家说好不好啊？好吧，不行。顾瑶，你说什么？刘妈，你听我说，不是我不想把生态园建在咱们村，只是咱们村的地理条件真的不合适，没有流动水源和干净的环境。哎，行了，你说的这些都不是个事儿，让你亲爹给咱红巷村改造一下不行啊？哎，你不会是因为有了大靠山，就把你养母给忘了吧？啊？刘妈，不是这样的，改造环境也是需要钱的，不是一笔小数目。我的想法是把生态园建在咱们村隔壁的龙溪村，龙溪村的环境条件正合适，到时候乡亲们也可以在龙溪村工作。说了半天，不就是为了钱吗？我说顾瑶，你这个首富亲爹这么有钱，也不差这点儿。你可别忘了，你上学的路费可是乡亲们卖了家里仅剩的鸡蛋给你凑齐的呀。杨婶儿，我记得。你还记得你孟奶奶吗？你小时候的衣服，你孟奶奶可没少给你补。怎么着？现在穿的油光水滑了，就把孟奶奶给忘了是不是？这孟奶奶都多大年纪了？这听说你找到亲爹，这二话不说跟大伙都来了。你今天做这事儿是有点让人心寒呐。算了，大家伙儿也不要难为顾瑶了。其实啊，瑶瑶说的也不无道理呀。咱们红巷村那是穷的实在是没办法呀。现在各家各户还都住着老土房子，咱们有什么资格让人家给咱们投资？算了，回吧。村长，凭什么就这么算了呀？他顾瑶吃我们百家饭，穿我们的百家衣，他是我们红巷村养活的，回报我们大家也是应该的呀。对，顾瑶，你如果不想当白眼狼，就必须把生态园建在咱们村上。瑶瑶，爸不想让你背负上我们服役白眼狼的名声，别为爸爸省钱，不就是开发个红杏村吗？没事，只要把生态园项目搞好了，这点小钱很快就会回来。好，乡亲们，我决定就把生态园建在咱们红巷村。好，这太好了！哎，瑶瑶，要不这样，咱现在就回红巷村，赶紧把园子建起来，这样咱村才能富起来呀！走。刘妈，你也太急了，这建生态园可是几十亿的大项目，难道说建就建呢？而且改造咱们村也需要时间，不是一朝一夕就能完成的事儿。再者说了，我跟我爸刚刚团圆，20多年了，我想先回家看看。应该的。瑶瑶，你尽管回家，只要你别忘了答应咱乡亲们的事就行。大家放心吧，我顾瑶既然答应大家把生态园建在咱们村，就绝不食言。大家等我消息。太好了，爸，咱们回家吧。好，走，回家。瑶瑶，这是爸送你的礼物。喜欢吗，瑶瑶？我也不会开车呀。你啊，不需要会开车，爸已经为你找好了专业的司机团队，24小时随时为你待命。今天呢，爸就给你当司机。上车！
这就是咱家的房子啊！瑶瑶，这整栋别墅群啊都是咱家的，今后你想住哪栋就住哪栋。欢迎大小姐回家。大小姐，这3年您在全国各地建立的27所生态园基地已经采集好了所有的科研数据，现已上传数据库。红象村没有存在的必要了，您看是否要选择关闭呢？留着吧，等科研人才撤回来之后，就把这座生态园交给红象村来管理经营，这样也能给乡亲们一份长久的工作，也算是我顾瑶跟红象村感情的见证。好的，大小姐，今天正好是集团跟红象村土地续租的日子，不过董事长已经亲自去红象村续租了。我爸去红象村了？董事长知道您对红象村的感情，也知道您肯定会留着那座生态园，所以他一早就过去了。除了去续租，他也想顺便散散心。这1年以来，我爸一直在跟一股神秘的境外资本打商业战，劳心劳力，散散心也好。等到我把这些文件批复完，就去陪陪我爸。大小姐，在您去陪董事长之前，有件事情我想向您汇报一下。讲。不知道您还记不记得振华农业生态园研究中心？振华，这是我2年前创办的公司，为的就是吸引更多的农业科研人才。你怎么突然提起振华了？振华现在正在召开1年1度的招聘会，听说有位应聘者一路过关斩将，前2轮面试都是优秀级，现在呢正在准备最后1轮面试。您看，您有兴趣去看看吗？2轮优秀的评级，确实是个不错的人才。走，去看看。冯经理，我看时间差不多了，是否对周楚渊开始最后1轮面试？刚刚总公司的陈秘书来电，大小姐要亲临面试现场，见一见咱们这位优秀的求职者。这会应该快到了吧？什么？大小姐亲临？冯经理，你怎么不早点说呀？这样我们大家还能好好准备准备。准备什么？当然是准备召集全体员工到门口去迎接大小姐。见过大小姐。形式上的东西远没有你们踏实做事让我更开心。我这次来只是为了看看2轮让你们评为优秀级的求职者到底有什么本事。周楚渊，陈秘书，你认识这位球员？她是大小姐。最后1轮面试直接开始吧，我来出题。怎么回事？都过去这么久了，为什么还不开始最后1轮面试？可千万别出什么意外啊！如果拿不到这份月薪3万的工作，那些债主一定会打死我的。周楚渊，首先恭喜你通过了我们前2轮的面试，但在最后1轮面试开始之前，你需要回答我3个问题。第一个问题，你是否在大学期间内背叛过曾经的女朋友？如果有，请向前1步；如果没有，请站在原地。妈的，这是些什么他妈鬼问题？不行，不能承认，没准一承认就会被直接淘汰出去。大小姐，这周楚渊站在原地一动不动，好不要脸。冯经理，宣布第2个问题。第2个问题，请问你是否在大学期间欺骗过曾经的女朋友？这个问题怎么感觉像是在针对我？欺骗，老子当然他妈的欺骗！要不是顾瑶这个贱人，老子怎么会变得一无所有，到处借钱？一天被欠了一屁股外债，而且靠我的债务对我又是打就是骂，这一切都怪顾瑶这个贱人，都怪他！请求职者周楚渊做出选择。不能踏步，这一定是振华公司在测试人品，我绝对不能上当。你好，面试官，我已经做出选择，没有欺骗。这周楚渊的脸皮堪比城墙，真是太无耻了。最后1个问题，你是否在大学期间有过宝宝？不对劲，第1个问题是背叛，第2个问题是欺骗，这最后1个问题竟然是有没有过孩子。3个问题老子全都做，可振华公司的面试官怎么会知道？这他妈到底是怎么回事？请求职者周楚渊做出选择。面试官大人，我想问，这3个问题跟我最终的面试环节有什么关系？我周楚渊是来面试农业科研职位的，不是来讲述个人感情的。你只需要做出选择。好。
我没有在大学期间要过小孩，这下总可以了吧？快点开始最终的辩证环节。说话，快说话！什么时候开始最终的辩证环节？你的面试环节已经结束了。顾瑶，怎么是你？你怎么会在这儿？振华生态园研究中心就是我的公司，你说我怎么会在这里？什么？你是公司的老板？我明白了，我说这几个问题怎么这么多解？原来是你在背后羞辱我，对不对？羞辱你？你还没有这个资格。准确的来说，我是想看看这3年你的人品有没有一点变化。如果你如实回答这3个问题，而不是原封不动的站在这里，我可能会考虑录用你。但现在我的公司不需要这样道德败坏、欺骗成瘾的员工。我觉得我所带给你的伤害，这3年来都得还清了呀！我身上所有的伤都是那些债主打的，我真的很需要这份工作。如果我面试不上的话，那些债主会打死我！我求求你，给我次机会好不好？这一切都是你应得的。跪了！当着对我如此狠心，我告诉你，你今天这么对我，早晚有一天也会有别人这么对你的。江雪峰和江晨晨已经回来了，他们已经盯上你是大夏生死，简直必死无疑！江家回来了，感谢提醒。但是他们想要我死，跟你一样，没有任何资格。你不用紧张，只是为了看看那位优秀的求职者，不是专门来查你的。而且报表我看了，没有问题，说明你做得很好。我顾瑶没有看错你。多谢大家主持人。大小姐，您先忙，那我先退下了。大小姐，刚刚我们集团对外项目负责人丁明丁经理汇报，说我们生态园科研成功的消息已经被楼盟3元老得知了，这3老又开始催促合作了。您看这事儿，告诉3老继续等。啊？还等啊？这都已经让3老等了3个年头了。大小姐，有什么话就直说。您也别怪我多嘴，我觉得到了该跟3老合作的时候了。这一来，3老的身份在大夏至高无上，咱们总不能总是驳人家的面子吧？继续。二来，3老非常看重咱们生态园的项目，他们承诺每个人会先拿出几千亿来进行投资。那有了这笔钱，我们正隆集团就能吞掉资本战场的那股境外势力了。可是您为什么一直不同意？跟咱们打资本战的境外势力不足为惧，但是生态园技术却不得不慎重，必须整理好数据库，规划好未来的发展方向，才能在全国铺开。所以3老的投资暂时极稳，要稳扎稳打。你把我的意思向3老传达下去，相信他们会理解。原来是这样，那我这就去通知丁经理，让他跟3元老说明情况。去吧，告诉3老不要着急，等待时机成熟。3老，刚刚总部传来消息，大小姐目前还不想把生态园投入全国市场，希望3老能再等一等。技术明明已经成熟了，为什么还要等？还是说你家大小姐是嫌我们投资的少？如果真是这样的话，你回信你家小姐，钱有的是，只要顾小姐点头，上万亿的投资拿得起。是啊，小姐，钱不是问题，问题是这项利国利民的技术，一旦生态园在全国铺开，要不了多久就能改善国内环境，让百姓们的日子变得更好。这是足以载入史册的大事，功在千秋，利在千秋，等不得呀！3老稍安勿躁，大小姐说了，正是因为这项技术能够改变时代，所以她才要谨慎。至于让3老要等多久，就别为难我了。
好了好了，我说老雷老爷，顾小姐是这项科研技术的主人，她既然让咱们等，那必然有她的道理。好饭不怕晚啊，再等等也无妨啊。好吧，小弟，你去回信你家大小姐，就说我们3个老家伙死等。好的，三老，我这就回复大小姐。回来，他们愿意等。只是大小姐，董事长好像在红乡村出事儿了。什么？给我打，往死里打！走！爸，谁干的？谢劲松呢？身为红乡村生态园基地的管理主任，他人在哪儿？瑶瑶来了。别叫我瑶瑶，你是怎么保护我爸的？还有乡亲们，这是在干什么？为什么是在公司门口？你今天必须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瑶瑶，我身上的这些伤，就是你这个发小带着这些乡亲们打的。什么？没错，是我打的。谁让我们提涨租？你爸说我们得寸进尺的。涨租？红乡村要求在原有的土地上租金上涨10倍。这怎么可能？我给红乡村的租金已经高于市面价格的20%，现在你们还要求涨10倍？谢劲松，这到底是怎么回事？简单，我跟乡亲们就一句话：要么你顾瑶给我们涨租，要么你们滚出红乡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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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凭什么？就凭你顾家马上就要破产了。江澄澄，江先生、江小姐，你们来了。顾瑶，好久不见。原来是你们父女在暗中捣鼓。乡亲们，这对父女不是好人，无论他们说什么，你们都不要相信。不信我们，难道要相信你是个骗子？顾瑶，你也是红乡村长大的孩子，结果抗击乡亲们来，真是脸不红心不跳，你好无耻！江澄澄，你少在这胡说八道！我顾瑶问心无愧，没有坑任何人。你们顾家的正隆集团近1年来给别人打资本商战，卖了不少的资产，现在早就没有资金继续科研生态园技术了，恐怕连租金都交不起了吧？啊！你没有告诉乡亲们，你还说问心无愧？我明白，原来那股境外资本是你们江家操持的。没错，我江家已不再是缩在江城里的江家。3年前，你们顾家让我们父女一无所有，逼得我们出境求生。3年以后，我们被境外财阀支持。现在，我要让你们尝尝一无所有的滋味。孙家之权，也配让我顾家失去一切。你老东西，少在这强吹！你正隆集团的股价正在被我江家打得节节败退，你吹什么？我告诉你。江家背后的财阀也看中了你们这项划时代的生态园技术，你们顾家费尽心思，投资无数，耗费3年的科研成果，不也为我江家做嫁衣吗？你做梦！是不是做梦？你马上就知道了。不好了，董事长大小姐，我们正隆集团的股价正在一路下跌，马上就要崩盘了。小鹏。什么？郭振国，这一次看你拿什么给我斗！立刻通知财务部，通知九州商会，让他们不惜一切代价把手里所有的资金全部投入股市，稳住盘口。是，董事长。垂死挣扎罢了。等等，将境外资产全部投入股市，不要一举剥夺顾家的所有资产，给他们反抗的机会。这就去操办。大家快看，顾家的股价正在断崖式的下跌，一片绿色。哎，静松，这绿色又代表下跌是吧？对，顾家的正隆集团现在每分每秒都在下跌，马上就要破产了。陈珏，贱卖所有能卖的资产，一定要把股价救回来！你当老子没有准备？当你全力投入资本战场的时候，老子在历史上已经布下了天罗地网。你现在想要卖出资产，晚了！
等你变卖了资产，你顾家的正隆集团已经破产了啊！混账！我不开口，谁敢让正隆集团破产？通知龙盟3元了，告诉他们现在时机已经成熟，立刻拿着投资合约来红象村。哟，好大的口气呀！不知道了，还以为你顾瑶要上天了呢，还龙盟3元老，你以为你是谁啊？就凭你一个电话，能把正在龙国顶端俯瞰众生大人给叫来吗？你有这个资格吗？贱人！你马上就知道我有没有资格。顾瑶，够了，到现在还在欺骗大家，你自己看吧，正隆集团的股价已经跌到谷底，马上就要破产，你还是照顾好你自己。骗了大家3年，顾瑶，你也该滚出红象村了吧？大家说是不是啊？是啊，滚出去！滚出红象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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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乡亲们，你们宁愿相信这对父女，也不肯相信跟你们朝夕相处了20年的我。我是顾瑶啊，是咱们红象村的自己人。呸！自己人还对大家伙隐瞒要破产的消息啊！哎，顾瑶，我劝你还是早点离开我们红象村吧，啊，别在这里继续欺骗我们大家伙了，彼此都留点体面吧，啊！村长，你也不相信我吗？刘妈、郑爸，你们呢？顾瑶啊，你真是让我太失望了。自从你认了自己的亲爹之后，你整个人都变了，你是变得自私又自利，跟咱们乡亲们合作，还要签什么合同啊？啊，一点人情都不讲，你太过分了！我自私自利？村里的路是谁修的？学校是谁盖的？房产又是谁建的？是我没让你们花1分钱！混账东西，这都是你应该做的。怎么了？还跟我们要起工钱来了？你良心呢你？就是，修个破路，盖个学校，还好意思拿出来说？你咋不提当年大家伙给你口吃的，你早就被饿死的事呢？赶紧滚吧！都没钱了，还想占我们大家的地，你就是一条养不熟的白眼狼！滚出去！我是白眼狼。3年前村里是什么样子？一下雨，满村的泥泞，到处都是臭水沟，周围连个像样的树都没有。环境脏乱差，是我为你们改善了村里的环境，还有你们现在住的房子。如果不是我给你们提供的高薪工作，你们才有钱在短短3年内盖起2层小洋楼。现在你们说我是白眼狼，到底是谁没有良心？闭嘴吧啊！你不要拿这些微不足道的事儿对我们进行道德绑架，我们不吃这一套。微不足道？刘妈、郑爸，如果不是我，你们怎么能开上豪车，住上豪宅？还有你谢劲松，如果不是我给你提供的高薪工作，你怎么能成为红象村生态园基地的管理主任，年薪100万？而你现在居然带着全村的人打我爸，你连我们之间的发小感情都不顾了，你还是不是人？对，咱们是发小，但我绝对不会因为咱俩的关系影响大家的利益。还有你顾瑶，别一整天高高在上，好像都是施舍我一样。我告诉你，老子工作了，拿钱是天经地义的。对。我现在所有的一切都是我们劳动所得，与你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你们怎么变成了这样？没想到你也有今天。顾瑶，3年前我江澄澄跪下来求你手下留情，你看都不看一眼。今天我要你当着所有人的面给我跪下赔礼道歉，解我心头之恨。让我给你下跪，你这辈子都别想。乡亲们，我相信大家只是一时被僵尸妇女蒙蔽了。这样，我给大家一次机会，只要跟他们划清界限，我顾瑶保证会继续对红象村的投资，绝不食言。顾瑶，别再执迷不悟了，你快给张小姐低头认错，或许她还能给你留下点钱，要不然你后半辈子还指着乡亲们接近了。想都别想啊！老娘也不知道当初怎么养了你这么个白眼狼，有了亲爹就忘了乡亲们，还想让我们救济，我妄嘴！顾瑶，你还是赶紧跪下，别浪费了江大小姐给你的这次机会。跪下给江小姐磕头赔罪，对不对，乡亲们？对，磕头赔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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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跪下！刘妈、郑爸，其他人怎么对我，我都无所谓。可你们
你们怎么能逼我磕头啊？我是你们的女儿啊！瑶瑶，事到如今，我也不想再瞒着你了。其实，爸在1年前就找到了拐走你的人贩子，是他收了刘春玲给郑福军的钱，才会把你抱走的，导致我们父女失散了20年，也导致了你最后都没能看你妈一眼。什么？我一直瞒着你，就是怕你生心。现在，刘春玲跟郑福军已经不值得你再付出感情了。红星村的这些人也都变了，为了钱可以出卖自己的良心，无视你的付出。瑶，该醒了。是啊，该醒了。我告诉你们，生态园技术已经科研成功了，你们想要的这座基地只是个空壳，是我留恋红乡村的感情才因此没有关闭。你们的所作所为，注定是竹篮打水。你以为我会信你的鬼话吗？村长，别跟他们废话了。谢金松，把红乡村生态园基地的转让合同书让顾正国签字。顾首富啊不，顾首富，负债的负，签字吧。多少钱？我江雄峰一向喜欢零元购，所以说就0元收购了。什么？红星村的生态园基地，我投资了10个亿，你竟然要0元收购？我不签！老东西，是不是给你脸？你正龙集团马上就要破产，你没有谈条件的资格，你知道？如果你签了，我或许会大发慈悲的给你们留点钱；不签的话，我现在就让你们家破人亡。爸，不能签。瑶瑶，算了，我顾家已经回天无力了，能保住咱们父女这条命，我就知足了。爸，你怎么能相信江家父女的鬼话呢？他们压根就没想让我们好过，就算我们签了，他也不会放过我们的。你放心，有女儿在，绝对不会让你奋斗一生的集团破产。前30年有你护着我，后30年换女儿保护你。顾瑶，好大的胆子！我警告你，你如果不签转让合同，今天就走不出红乡村。乡亲们，顾瑶这个白眼狼为了自己的利益不签合同，怎么办？不签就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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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龙盟三老天成集团董事长雷勇携2000亿合约投资正隆集团，祝正隆集团一路长虹。龙盟三老海盛集团董事长苗辉贺祝正隆集团生态园技术成熟，特此备上3000亿合约作为贺礼，祝正隆集团永远昌盛。龙盟三老星云集团董事长于乾坤携4000亿合约全力支持正隆集团生态园技术，祝正隆集团万古流芳。放肆！你们这群刁民想干什么？竟敢围住我大夏国师顾瑶小姐，都想死是不是？顾小姐，你没事吧？要不要去医院检查检查？多谢三老的关心，我没事。我说顾瑶，你可以啊，为了活命还真是不择手段，连演员都给找来。不过冒充龙盟三老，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了都保不住。混账东西！我们就是龙盟三元老，你是干什么的？他们就是妄图扰乱我大夏股票市场的境外资本。什么？身为大夏人，竟然吃里扒外，该死！演，接着演，不管你们演的多像，今天这个生态园基地转让你必须签。啊！我的天，怎么长这么快？
什么涨了？正隆集团的股价正在疯涨，反观江小姐你的股价正在一路下跌。什么？不可能，这不是真的。怎么会这样？正隆集团哪来的资金？难道你们真是龙梦三元老？江程程，我说过，你这次回来就别想着离开了，你们江家和背后的境外资本就永远留在我大夏。别停了，不，这不是真的。爸，你快想想办法，想想办法呀！我们好不容易才得到境外财阀的支持，好不容易才回来，不能就这样没了呀！爸！不可能！我相信。借用你的一句话，现在谁也保不了。感谢三老施以援手，谢谢你们。顾董，是我们应该感谢你啊，是你给咱大夏培养了一位杰出的国士啊，你生了一个好女儿啊。是啊，顾董，你千万别客气，我们接下来就是合作伙伴了，还需要多多扶持啊。那我们就先告辞了。好。哎呀，爸，为你骄傲啊！陈雪，留下在。从现在开始，正式关闭红象村生态园基地，撤走一切资料和设备，不留任何东西。大小姐放心，保证完成任务。不，瑶瑶，你不能这么做。你答应过乡亲们的，说生态园会一直留在村里，你也会一直投资的，你不能撤走啊。是啊，瑶瑶，你离开了，这大家的工作怎么办呢？又要奔走各省出去赚钱，你不能说话不算数啊！你要记住，你可是红象村养大的人。我是红象村的人，刚刚是谁逼着我签转让协议？又是谁说我不签就不能活着走出红象村？现在说我是红象村的人，太迟了。顾瑶，我告诉你，你今天要是敢把生态园基地撤走，我就永远不认你这个女儿。女儿？如果不是你让人贩子绑架我，怎么会连我母亲的最后一面都见不到？如果不是顾及你这20年对我的养育之恩，我现在就让你进监狱，你信不信？瑶瑶，你听叔给你说啊，刘春玲和郑富军他们是罪有应得，你想怎么惩罚他们都行，可是你不能牵连到咱们乡亲们。对呀，别忘了，你是吃百家饭、穿百家衣裳的，这事跟乡亲们是无关的，乡亲们是无辜的呀，你不能撤资，千万不能撤资啊！瑶瑶。到现在这种时候，你还想着自己的利益，还想着推卸责任，还想着装无辜。对不起，在你们对我爸动手的那一刻，在你们逼我签协议的那一刻，我跟红象村之间有没有任何瓜葛？至于小时候你们对我的恩，这3年我已经100倍1000倍的还回来了。你们现在还想道德绑架我，绝不可能！瑶瑶，别走啊！瑶瑶，乡亲们都知道错了呀！瑶瑶，请你留下来吧！瑶瑶，要不要？要不要？瑶瑶，你转眼看一下吧，你看看乡亲们都给你跪下了，你作为一个小辈儿，你还想让我们怎么做呀？是啊，瑶瑶，说到底，乡亲们也都是受害者呀。要不是他们江家妇女欺骗了我们，大家伙儿也不会误会了你啊。瑶瑶，这样。如果你能留下来，那每年土地租金的价格我们还回复到以前，我们绝不多挣你1分钱的，瑶瑶啊！钱，从头到尾你们半句话不离利益，心里只想着自己，可曾考虑过我的感受？相信我，这是我最后一次叫你们乡亲，就此过。瑶瑶。瑶瑶，哎呀！
都怪你们老郑家的！要不是因为你们，拐卖顾瑶的事情被暴露了，他快走呢！还有谢劲松，是他说顾瑶已经破产了，也是他将江家妇女带进我们村的，兄弟们，是他们的错，我要打死他！没事啊，别打我们呀！别打我儿子！别打我儿子！跟他没关系，跟他没关系啊！别打我儿子！开车。哎，瑶瑶走了，乡亲们，我们去追呀！快追呀！瑶瑶，留下来呀，瑶瑶！瑶瑶，他们追过来了。家族，这里的一切已经跟我没有任何关系。看来我的瑶瑶真是长大了，再也不是那个小时候让爸举高高的小姑娘喽。谁说的？在爸面前，瑶瑶永远当小公主。胡说，哪有28岁的小公主啊？爸，哼，少来这套！你老大不小了，也该有自己的幸福了。陈雪，通知下去，3天后在凤舞大酒店举办选婿大会，世界各地的年轻俊杰皆可报。我要网络天下英才，任瑶瑶挑选。爸，我不要相信，我要自由恋爱。这事可由不得你。你所谓的自由恋爱啊，恐怕要把爸知道10年之后了。不过你放心，在这3天之内，我会替你层层把关，会把最优秀的男人送到你的面前。大小姐，我也会替你把关的。英国皇室成员，剑桥大学研究生，在全球拥有10座私人金矿、20座水晶矿。这资产标得这么详细，怎么炫富啊？再有钱能比得上我家瑶瑶？还一头金毛，哼，这真是什么阿猫阿狗都敢来参加后事。董事长，您都已经筛选2天了，现在您手上的已经是最后一批候选者了，这目前才选出来了9位。要不您放松一下审核标准，也好让大小姐多挑选一些人嘛。审核标准不能放松，这不才9位吗？那正好，第10位有他了。斯坦福研究生，专攻农业科研领域，不止一次带领科研团队攻克过农业方面的难题，还是湘江财阀的公子，长相90.5分，基因优。10位候选人10全10美，就这么办了。酒店那边安排的怎么样了？明晚就要举办选婿大会了，这可不能出现差错。已经安排好了。大小姐呢？大小姐她还在工作，毕竟咱们集团刚刚跟龙蒙3老合作，有很多事情都需要大小姐亲自盯着。你告诉她，明天晚上必须放下所有的事情，去参加选婿大会，否则我就离家出走。好的，董事长。小梅啊，一转眼，咱们的女儿也到了谈婚论嫁的年纪了。希望你在天上保佑瑶瑶，能找到自己的幸福。大小姐已经画好了。大小姐，您今晚可真美。
我哪天不美？距离晚会开始还有一段时间吧？还有半个小时。听说今天晚上的10位候选者是经过100多位专业评估师送到我爸面前的精英，要么身价不菲，要不然是在各领域有所建树的高质量男人。大小姐，你这是紧张了，想临阵脱逃啊？董事长知道了会离家出走的。谁说我紧张了？我只是突然想到一个好玩的。我要去放松放松，你可别拦着我。可是，哎呀，学姐，你放心吧，我保证会在晚会开始之前出现的，你就当没看见好不好嘛？好吧。走，帮我换衣服。走。听说今天的晚宴上有位名字享誉世界的调酒师，曾经多次为世界顶级富豪单独调酒。据说请他出手需要花费至少上100万，还要排队。你说错了，这次请他出手不需要排队。为什么？因为这是他最后一杯酒，专为顾瑶小姐所调。你就不怕这位普大的没边的顾小姐不买你的账？我相信他品了我的酒以后，一定会买我的账的。大家不要找眼妞。哇，好帅的魔术！被誉为神之一手的大魔术师，好羞耻的称号，他是怎么被森恩选中的？难道他用魔术把老爸好拿起？小姐，时间到了，咱们快回去换衣服吧。大小姐，您拿面具干什么？我想知道有几个人能通过面具认出我来。哎呀，好啦，咱们快点吧，董事长都已经在大厅开场了。各位先生们，本来这场晚会呢，我这个上了岁数的长辈啊是不应该出现的，但是谁让我就这么一个宝贝女儿呢？所以啊，我就简单的说2句。今晚如果有谁能跟我女儿情投意合的人，我希望他们幸福长久；若无，我也希望你们能各自成为好朋友。哎，大小姐，你看那个文质彬彬的人，他可是全球金融界有名的天才投资人，据说被他看上的企业，不到2年都能迅速的崛起做大。啊，他还跟股神巴菲特共进过晚餐呢。还有那个，这个人可了不得呀，他被称为当代医圣，多少大人物都排着队求着他看病呢。据说他现在的出诊费都已经高达7位数了。我说学姐，你怎么越说越兴奋？该不会你看上了吧？哎呀，大小姐，你就别开我玩笑了，我这不是在跟你介绍呢吗？昨天晚上你都给我看过他们的资料了，还介绍什么呀？我看就是你怀春了。好了，我该说的也说了，总之不管结果如何，我都希望在场的各位才俊能放平心态，我也就不耽误大家时间了。大小姐，该你出场了。下面有请我的女儿顾瑶。
下次变魔术记得注意身后。顾小姐，是我。你怎么看着有点眼熟？味道不错。我想起来了，你是刚刚那个侍者。끝까지 따라가